红岸十八点，他说这里有个细的小圆环呢，在圆环的那个中心点的正上方哈，低距离处有个小 m， 它是圆环质量是大 m 的。好，那么他要求什么呢 ？m 所受的万有力 f 多少？好，这怎么做？这个因为它是那个等于是圆柱对称嘛。好，那我在这里哈，如果找到一个 dm。按在它对面的地方哈，也能够找到个 dm。好，那 dm 的对它的作用力是往这边嘛？它的 dm 对它的作用力是往这边嘛？哦，这两个作用力的话哈，刚好在那个水平方向抵消，只在牵子方向呢有分离啊，牵子方向分离。哦，所以事实上的话，我们可以这样写，写说哈，那这个力量我们叫做 df。啊 ，dm 啊，啊，就是说哈，dm 给它一点小小的万有力，好，那这样我就知道你这个 f 哈，上可以把它写成哈，把这 dm 呢全部加起来，但是在加起来过程当中的话，水平方向都互相抵消了嘛，所以剩下的话，剩下牵子方向，所以剩下的话，剩下的 df 哈。啊，乘以多少哈？第一，乘以 cos 这个角度来，这个角度叫西塔。啊，这种角度的话，每个地方都一样。啊，乘以那个 cos 有没有西塔？啊 ，cos 西塔等于多少哈 ？cos 西塔等于这样啊，这个角度怎么讲 ？cos 西塔是等于这个 d 哈，啊除以那个这个，这叫小 r。cos 西塔哈，事实上是等于那个。D 啊除以那个小 r， 这样子，啊这常数了，啊我们知道这个 df 等于多少呢 ？df 哈，大小，那 dm 对小 m 的作用力哈是等于 r 平方多少呢 ？z 啊那个 df 啊乘以多少呢？乘以那个小 m。好，那我就通把它放上去。放去以后，这等于多少呢 ？r 平方之 z 小 m 哈 ，cos 呢 ，cos 西塔再乘以 dm。我们知道这些都是常数的，哦，这个你 dm 跑到哪里啊？这个角度都是固定的，啊，你 dm 跑到哪里啊？这 r 都是固定的，所以这样等于啥？这样是等于 r 平方之 z。小 m 呢，啊 cos 西塔，啊再乘以哈，把这 dm 呢全部加起来，好 ，dm 全部加起来就是总 m， 所以是 r 平方哈 ，z 小 m 呢大 m， 啊 cos 西塔就带这个，是 r 就是 d， 好，现在这个 r 是等于多少 ？r 是小 r， 小 r 事实上是等于多少呢？跟到这个 r 平方哈，加上小 r 平方，好这样子，好，那所有都知道哎，这个要等于多少哈？这个等于 z 大 m 小 m 哈 d 啊，它乘以多少呢 ？r 平方哦，这个应该是 d 啊，哦，因为这一段是 d。加上 d 平方哈，啊那个，根号的三次方，所以是二分之三次方，哦，这是万有力的。好，然后再来我们看看呢这个第二小题哈，第二小题是说，如果 d 哈它是远小于大，大 r 的时候。d 远小于大 r 的时候的话，那 f 呢等于多少？那我们就用这个结果，哦，这个是 f 哈，这只是大小，实际上如果你还要加个方向，加个方向就是这个方向，这方向你就给它名字叫负 k 好了，把方向呢写下去，所以是负 k 这样子，那大小是等于这个，好，当你呢。d 远小于 r 的时候的话哈，那么这个 f 等于多少？哦，这个就是 f 哈，
我就这样写啊，这 F 哈，这是等于 F 的 F。好，我把这 F 哈拿来分析。当这个 D 哈远小那个 R 的时候哈，你就把那个 R 抽出来，所以 F 哈就等于多少呢 ？R 的三次方了哈 ，Z 大 M 小 m D 的，它再乘以多少？乘以那个一加 R 分之 D 哈，它的平方，它的。二分之三次方的，好，那我就可以用二项式定理展开了哈，这等于 r 三次方分之 g 大 m 小 m d， 它乘以多少呢？一加 r 分之 d 的平方，二分之三次方，啊，用二项式定理展开。二项式定理的话呢，有一个公式啊，近似的公式叫 x 一加 x 哈。Q 次方，约略是等于一加 QX， 啊 ，X 呢远小于一，哦，这样子，啊，所以这样就等于多少？约略等于多少？啊，三次方 ，Z 大 M 小 m 哈 d， 啊，乘以多少呢？一加二分之三倍的哈，那个是哦，像如果 r 远大那个 d 的时候，这项就可以省略了，因为没有东西可以消掉嘛。这最主要的项是这一项，这是负的，最主要的项是这一项，所以从这里就可以约略，这个就约掉了。那约掉的话哈，这个就等于多少？这就约略约掉了，哦，约略约掉了，所以这个这样就等于 r 三次方分之 g 大 m 呢小 m d 啊，哦，这个有点像是简谐运动了，哦，这 f 的话跟 d 哈，在这附近，你 d 越大的话哈，它的那个吸引力就越大，哦，类似于简谐运动。